还没有进场的选手，请抓紧时间进场比赛。喂，欢迎大家来到调试杯2020中式台球大师赛分站赛上海站的比赛现场。下面将要进行的是第一阶段第9-20组第三场，第1-12组第四场比赛。第一阶段比赛采用的是双败淘汰制，17局9胜，限时100分钟。下面介绍出场裁判员及运动员。1号台，裁判员刘媛媛，运动员崔岩、胡志龙。2号台，裁判员龙飞，运动员李航、马海涛。3号台，裁判员贾舒淇，运动员夏红岩、肖振杰。4号台，裁判员张毅，运动员李博宪、张庆勇。5号台，裁判员杜怀玉，运动员王春瑜、王小倩。6号台，裁判员杨金，运动员耿明奇、郑丹炯。7号台，裁判员韩金瑞，运动员刘建昭、齐国孝。8号台，裁判员李雅班，运动员温丽桑、邵佳玉。9号台，裁判员彭程，运动员尹振、王倩。10号台，裁判员张毅，运动员蒲松宇、柏彤。11号台，裁判员魏思，运动员王攀、胡一红。12号台，裁判员马俊，运动员陆新宇、龙勇。13号台，裁判员郭强，运动员徐天伟、吴晨星。14号台，裁判员周世龙，运动员吉振宇、黄浩。15号台，裁判员张星星，运动员张子豪、田成。17号台，裁判员刘金浩，运动员夏航、樊朗彤。18号台，裁判员高妮妮，运动员舒世松、蔡培新。19号台，裁判员李勇，运动员季杰、张俊辉。
二十号台，裁判员张建国，运动员王鑫、赵若彤。二十一号台，裁判员冯雅琪，运动员郝天、冯宇翔。二十二号台，裁判员傅中轩，运动员张建刚、陆挺。二十三号台，裁判员刘凯，运动员张东旭、王胜业。TV 台，裁判员王瑶瑶，记录裁判员范佳伟、吴妍妍，运动员戴尔丹、沈申义。下面比赛开始，裁判员开始计时。